你好，吴子云师傅，你好。你好 ，Grace。2020年鼠年，我想请问一下，属兔的朋友运程如何？那这个兔不得了啊！12生肖里头，桃花其中一个最重就是兔了，桃花年啊。是吗？看样子有好的婚姻啊，爱情方面可能都会来，是吗？但是他也犯了个刑法的刑，所以呢，属兔的人呢，他就注意官司，注意开车啊，注意法律的冲突。注意一下其他的方面。那问一下事业方面如何呢？事业来讲呢，比如他是做那个律师的啊，就那个有关法律的行业的，就比如做警察的啊，就以刑生财啊，所以反而很好。做警察或是律师的这方面，对，会发展很好。财运如何呢？财运来讲呢，他今年是不错的，比如他做的行业做明星啦，做歌星啦，做那个律师啦，今年都很好。一个是用桃花生财，一个是用这种刑来生财。这个，那会不会影响到健康方面呢？健康也是不会太严重，今年来讲平平稳稳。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恭喜恭喜。